重要国家的那个专利申请的一个制度。我想说这个部分，我今天会跳过很多的一些章节，因为其实制度的东西就是一般专利法实行细则里面所规定。我想说你们喜欢一些法律条文，应该大概能够清楚。我想说有快速的，我觉得必须要highlight的部分，我会停一下跟各位介绍一下，在实际的经验跟实务上法律的规定的落差。那特别是在其他国家的这样的制度，因为毕竟你们应该就是从台湾的专利法的制度里面去做一些延伸嘛。那在学校里面，其实除非你有涉及到一些更具体的一些其他国家的法律，或者这些东西应该比较很少去碰触到。我想说也是借由这次制度的这样子的一个演示，希望能够给各位有一个比较明确的其他国家相较比较性的一些实务上面的一些差异。我们先讲台湾台湾其实大家都知道，其实它是一种排他啦我想说这个部分，如果再跟各位做一些论述的。这是我们台湾3个专利的一个类型，然后早期公开的制度，那属于我们的实审制。如果各位有什么问题的话，请随时举手我们再跟各位进一步的做一些说明。专利的有效期还有一些各国都有所谓法定目标定的这样子的一个规范。那这个部分上来讲的话，其实就一些日常生活上面的一些创作跟发明上来讲，没什么大问题。唯独就是有一些国家针对我们的特殊的一种类别当中有所规范，其实大家都大同小异啦，大同小异。那新型相较于发明除了标的之外，我们必须要跟各位讲的方法的专利只能申请发明，不能申请新型。但是现在有一个很实际的问题，我们现在很多的创意都来自于手机的 APP、网际网络软体的这样子的一个发明。那软体本质上来讲，它是一个程序的一个code，也就是说它是 step by step 的一种步骤的一个执行的方法。那你就会问了，那方法的东西怎么去申请新型？我们要是做台湾的专利公报的检索，你会发现就很多，你明明看就知道是软体的，为什么它是申请新型？这个坦白讲我会觉得说，讲到这个部分，我还比较归属，就是说，推崇美国的一个制度，它就没有新型这样子的一个概念。那但是很多国家都有新型中国大陆台湾的。那新型的利益点上来讲的话，事实上它是毋庸置疑的，它绝对是良善的，它绝对在这样子的一个立法上来讲，一定有它的一个考量。但是这几年下来，大家会有不同的声音。早期有一些公听会，到底要不要废除新型这样子的一个议题？那我个人觉得，就是说新型到现在其实是必要做检讨，因为它已经被拿来做一种必要之恶的一种申请的运用。就好比就是说我常常讲的，很多人都不懂专利。在不懂专利的前提之下，如果稍微懂一点专利的商人，或者是有这样的企图的人，就会去操作这样子的议题。大家都知道，专利的发明跟新型最大的差别在哪？我们不要讲说它的本质上的东西，其实在程序上来讲，新型它就是登记，你就是写一写该有的刑事审查都已经有落实的话，我就大概就给你一个专利的证据。那问题来的就是说，那就会有很多人在游走这样子的一个边缘上来讲的话，就会把那一种所谓发明的专利改写成新型，改写成新型。为什么？因为他说很合理的回归到现实的层面，他说我发明1年、2年、3年，我产品都已经 phase out， 我申请这个专利干什么？好像讲的也蛮有道理。那新型能不能保护？那新型当然发明里面有规范，如果说程序、步骤、方法，在新型规范里面它是不能拿来作为专利申请。
可是问题来了，就是说专利的撰写跟审查上来讲，能不能技巧性的去规避这样子的一个限制？那当然有。所以我们软体的概念就是有一种模块化的东西，有一种所谓的绑定硬体的东西的这样子写法。所以这些东西就会造就了我们很多本来不应该在新型专利里面出现的4个标的，但是透过代理的撰写的技巧，然后它就变成了俨然的，它是一个合乎新型登记的这样子的一个法定标的。那很多其实也都是在就是说，除了新型的这样子的一个申请之外，很多的申请的两散它是同时申请，也就是说，他会希望就是说，我为什么要同时申请？因为现在台湾的专利法是允许在同一天去递交同样一个申请的同样实质的一些专利，可能把一个案子写成一个发明或新型同时递交，这个是可以被允许的。但是一个前提就是说，新型一般来讲都是刑事审查，可能3个月就会过了。那发明可能等到它公开又要审查，可能也是2年3年后。那我你等到同样实质那个案子的发明去受理专利的时候，审查委员就必须要求你要择一。那当然，申请人一定会去择什么？择发明专利。那这有什么好处？就是说，从申请上面的技巧上来讲的话，它最主要就是让申请人有一种阶段性的过度宣示的保护效果。也就是说，他要告诉他的竞争者，告诉消费者说，我已经有做这样子的保护，而且我必须要告诉你，我同时性的发明，我也有做这样的申请。我会觉得说，同时性申请上来讲的话，在这种申请的利益以及它的本质上来讲，我是觉得说，基本上大家都可以接受。但是有一些东西就是他巧立名目的去弄一些东西，然后就是新型就过了。那新型过了，我回到刚刚讲的，就是说，其实很多人都不懂专利。那他巧立名目这样子的一个新型，然后花的钱又少，然后那个也不需要实质审查，然后3、5个月就得到一个新型的证书的时候，他可能在这个商品表征上来讲的话，他在promote他的商品的同时，就会去混淆消费者。一般消费者就说哦，他有专利。这个其实最常发现在我们现在的网络或者是电视购物上。你会回去看那个电视购物，你会发觉说，从以前的那种拖把。家里都每家里都有一本拖把，然后那个拖把有些时候是买 A 牌的、B 牌的、C 牌的，你也可以在不同的通路的管道去买到不同的产品，你就会发觉就是说，它那个电视购物其实一刚开始要卖这个产品的时候，它就秀出了很多张的那种专利证书，要告诉你什么？要告诉说它这个东西是有专利。那事实上本质上来讲的话，其实你要是知道新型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那没有什么，可是就变成是以后人家商人在贩卖过程当中的一种必要之恶。回归到这样的本质上，那些东西都还好，有一些东西你明明看知道它是发明的本质的东西，可是他还是硬把它写成新型。那以现在来讲，对一个熟人这个领域的专利代理来讲的话，把不可能写成新型标的的，把它转成新型的台样，事实上是非常简单的一件事情。那审查委员就专利的审查上来讲，除非你从头到尾都没有跟硬体绑定，那这个才会被会去质疑，就是说它是单纯的软体作动的行为，是不予新型标的的。否则这个东西其实目前现在就很多，所以我必须要再讲，就是说，其实法定标的新型上面来讲的一个所谓的方法专利上来讲的话，现在已经变成了大家走一种所谓的撰写的技巧，去克服不予标的的这样子的一个大量的规范。法定不予新式样的专利，讲到这边我就讲一个例子你会发觉新式样的，那当然现在修法就变成是设计专利的了设计专利的修法大家都知道其实因为现在的很多的 App。很多的 APP 的软体的设计的 interface， 它有很多的 icon， 然后这样子的设计，然后因为广为大家在创新上面所保护，所以就因为这样子的修法，把我们手机的那一种很多的 App 的一个画面或者是它操作的这些所谓的态量，以及它小小的图示，这些东西都现在可以拿来专利里面的设计专利来做保护。所以还没修法之前，它就是新式样外观。修法之后，它
它就是属于所谓的设计专利。我这边要讲什么样的一个例子？这个都是专利法第112条规定的，洋洋洒洒讲这些东西。我要跟各位讲，就是说，第一个，其他我不讲，其他你们看大家就知道理解他讲的意思。纯功能性设计，好，什么叫纯功能性设计？我12年前吧，我处理一个诉讼案子，是皮亚塔控告台湾一家光碟制造商。我不要讲台湾这一家光碟制造商，其实我这样讲，你们 Google 就找出来皮亚塔。皮亚塔是日本的一个非常有名的做什么？做笔电的光碟机。我们笔电是不是有内建光碟机？一按跳出来啊，然后它是做内建的光碟。皮亚塔这一家公司最早，它有一个专利，就是设计新式样专利。它的光碟机长的，你知道吗？大家都觉得光碟机出来呢，应该是一个方形的，它不是。它的光碟是一个方形，有缺角。它形状就是长这样子，这边切角过来，然后这样子，你就可以想象它是一个长方形，然后去掉一边的角，它的形状就是长这样子。它就设计这样子的一个外观专利，然后好了，问题来了，台湾是做代工起家的，所以台湾做了很多的笔电代工，台湾也做了很多的所谓的笔记型电脑内建的这种所谓的光碟机。然后也不明就里的就是，很多人到最后的光碟机的形状也都是设计缺角。那你会觉得说，这是美观嘛？一般来讲，我们申请新式样是因为它外观嘛，它的花纹、色彩，但是从美学的角度来去保护这个东西嘛。我们怎么会去申请一个缺角的一个光碟机的外貌呢？所以说，当初我们在接这个案子的时候，我们非常有信心，因为我们就直接想到，它绝对是缺角，是因为它某种功能它要规避到我们的笔电的基体电路的布局，因为笔电是越做越小，里面它要放主机板、放记忆体、放 CPU 什么散热器什么的，所以它的积极度要非常审慎的去考量空间的充分利用。所以我们看到这样子的外观，我们直觉想到就是说什么？它一定是要避开它的电路设计的某一个限制，所以它必须要做切角，合理吧？任何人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新型的外观的专利，我们就直接就是说，这个很容易，我们就认定它是功能性设计，然后就可以把这一条把这个案子撤销掉，是不是这样子？实务上就是这样子了。逻辑上没有错，逻辑上没有错。到现在我都会认为说这个东西还是没有错，它不可能美学说一定把一个东西切掉，那个不叫美学嘛。我们要申请外观是有某种的美感、艺术的设计才会认为它有申请的保护。那你申请一个斜角，代表我觉得你这个早期的工艺应该没有现在的进步。以前的笔电做得很大台，那里面的很多的电路布局，它可能它的 spec 已经确定这样子架构。所以他要再塞一个所谓的内建的光碟机的时候，他势必要去回避他可能会打到的东西嘛，那不明就里的就是很多大家都认为这是标准化，然后大家也做斜角、缺角的光碟机，所以大家都没有去思考这个问题啊。然后这个东西你可以不用做切角，但是一旦成为一种业界的习惯跟标准的时候，大家出货在设计上来讲都是缺角的。问题来了，我们刚刚的想法是对的嘛？皮亚塔要告台湾的厂商，我们接到台湾厂商的这个案子的时候，我们在专利诉讼的第一部分就是什么？把它撤销掉嘛。撤销掉就自此不存在，就没有所谓的诉讼的前提了嘛。那把它撤销的前提，我们就看一下，专利法第112条，除功能性设计之物品是不能申请新式样专利的。好。刚刚逻辑推论都没有错，接下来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找证据。你要在那个申请当时的那一种笔电的环境当中，找出证据说它确实设计这样子的缺角的光碟机，事实上它是因为要闪掉一些硬体的设备。很遗憾的我跟你讲，很遗憾的，真的我们找不到。
回到那个时空背景，怎么样找资料，我们都没有办法佐证说他真的是去挡到别人的，挡到一些笔记型电脑设计的一些实体的硬体的电路，而设计这样子缺角。我们找不到的前提之下，我们就没有办法证明说，它是因为要规避、闪掉这样子的功能性，才会设计这样的缺角的外观。所以这个案子其实理所当然就输了。好，那后来经过几次之后，代表性的判赔100万。其实你们可以到网络 Google 一下就知道。那这个案子给我很大的一个冲击。这个冲击就是说，包括我现在，包括前几天我们在那个社区上讲，刚刚又丢出那个创新机器库嘛，有机会真的要去看一下。有找到原文版的，讲得更清楚。他那个简体的我看过哈，我不知道他在翻什么。好，如果你们语言能力还可以的话，我是建议你们直接看原文版，因为它的中文的翻译翻的，其实我常看简体书嘛，那一本其实简体书翻的真的很不 OK。好，不管类似这样子的著作，类似这样子的声音出来了，从迪亚卡这件事情，我思考到一个问题，就是说。证据，特别是专利的严格那么多年，我们常常拿到 NPE 的案子、诉讼的案子、来要权利金的案子，都差不多17、18年。我要讲的一件事情就是说，这17、18年会主导你什么样的技术上面的变化，但是你要找证据，你是要回归到17、18年前以前的证据来找。如果各位有做这件事情的经验，我跟各位讲，这是非常难的，非常难的。这个不是你落于主观，就是说我这个东西功能性就功能性，你要找证据啊，你要告诉人家，就是说我找到了具体的证据来证明他当初这个为什么要做缺角的光碟机，是因为他要闪避笔电里面的电路设计的某个功能，所以他必须要闪过去，所以就必须要这样子。你要找这样子的电路布局的证据出来，其实后来我们没有找到。好，所以我会比较倾向就是说类似这样子的一个百顺的经验上来讲，来告诉我们，就是其实坦白讲，我到现在还相信他当初是为了闪某些功能，但是因为时间久，然后在他内部的资料里面，其实我们没有办法充分了解，在公开取得这些东西，我们又没有办法证据找到很充分的来证明它是具有功能性的设计。跳脱另外一个法律上面的见解，我常讲的那种三只猴子的概念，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听过，就是三只猴子关在笼子里面，然后用香蕉去诱引它，有听过这个？香蕉拿给他，然后就会喷水。第二次香蕉拿给他会喷水，第三次拿给他会喷水，第四次拿香蕉给他，三只猴子就不会敢去拿香蕉，因为他们知道经验法则告诉他们，他们经历了这样子的过程，拿香蕉是会被喷水。这个实验再把另外一只猴子抓出来的时候，再把另外一只猴子加进去的时候，香蕉拿出来，其实后来他进去那个猴子就会被打。就会被打。第二次拿香蕉出来，他还是被打，被那两只猴子打。第三次拿出来，他还是被那两只猴子打。等到第四次拿出来的时候，他也不会拿。好，然后再把原本的那另外一只纯的香蕉，那另外一只猴子再把它抓出来，再摆到另外一个新的，然后就这样周而复始，只要香蕉拿出来，就有香蕉被打。等到原本那三只猴子都被换出来的时候，额外的那三只是从来没有经验喷水的经验，他们对香蕉拿出来要打，他们已经不知道为什么要打。这两个启示，一个叫做我们现在很多人太迷信了，你说你为什么要有这样的信仰是什么？他讲不出所以然，就是这样子，就是拿香蕉会被打。你问他说为什么拿香蕉会被打？他不知道，因为他从来没有被喷水。他只知道拿香蕉会被其他的猴子打，这个是一个笑话。但是我们的台湾的设计也是落入这样子的窠臼。为什么？你不能照本宣科的，人家怎么做，OEM就怎么做。人家缺一个斜角，
你其实你今天不只是 ODM， 你要 OEM， 你在整个组装的过程当中，你应该有头脑去知道说，为什么要设计一个缺角？你不设计缺角，可行吗？为什么你要设计缺角？设计缺角这个东西有没有专利权？你都必须要去了解。你不要什么东西都不知道啊，死肉就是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人家就说可以就可以，不可以就不可以。人家说为什么不可以？你也不知道说不可以，所以你就莫名其妙，人家这样做，你也跟着这样做。等到做到大家都已经成为一个氛围，自认为就是这样子的情况之下，人家突然杀出一个程咬金，就是说你侵犯到我的专利权。然后你到最后就是说，这个东西以前都是这样子啊。所以我会讲三只猴子的概念跟这个皮亚塔的概念，是到我现在的认为就是说，其实除了证据查找之外的另外一种启发之外，我觉得在研发的设计上来讲的话，我们缺乏的一种自主创新的一种嗅觉跟敏锐度。你要去抄别人的前提，你至少要准备一下。这是我们在心灵上面物理专利衍生的一些议题。那大陆其实跟我们差不多，差不多就是一些法定标的上面的差异。欧盟就比较龟毛了很多的东西，甚至很多的软体，甚至商业方法，在欧盟上来讲的话，它会出现不同的意见。他会认为这些东西，他们特别是早期我们大家很争议性的美国705类商业方法的专利，商业方法专利其实在很多国家地区，特别是在欧洲，我都建议不要去碰，因为那个东西你花了很多的时间，到最后他会跟你讲说，你这个东西是不符合我的专利标准。你要知道，专利最讨厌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标的的问题。你说吸引性、进步性、产业利用性，那个都还可以掰，而且你要去 reject 一个专利审查委员不是自己的偏见，他必须要引证一些他认为找到的一个相似度。但是标的的这个东西它可能就只有一句话就跟你讲的，你这个东西可能单纯的智力活动，或者是你这个不符我们在整个法定标的上面的一种态量，然后就这样子 reject 一个案子。那这些东西其实从一个代理一个案子，在申请人花了很多心思在构思一个专利案的时候，那是会很受挫，因为大家在努力的过程当中，到最后他连看都不看，他就跟你讲说，这个东西我们不能保密。美国事实上它会比较能够去延伸它，就像我们之前讲的那一句话在太阳底下没有什么不可以申请。你只要是拿来的，那你提出来，所以你在美国里面看到很多一些奇奇怪怪的，帮狗包尿布的专利训练小鸟唱歌的专利一大堆在网络上有很多稀奇古怪的这种专利的网站会去介绍，就是说真的非常非常，你会发觉就申请这个东西干什么？但是它就是允许你去申请这样子的一个保护。申请专利文件我们就不用去谈了啦，因为它就是必要的一些申请的大体。申请制这边我强调的就是说，其实付钱这件事情不会影响到专利申请，缴费这件事情不会影响到专利申请。你只要资料备齐的，哪怕是资料需要修改，你就先丢了。那你没缴钱也可以没有先丢，那就给你看了。但是他没有缴钱，他会发文，他会去催但是不会去改，不会去影响到你那一天该有的 filing day 以及 filing line。那基本上就是产业利用性，这个我们都跳过了在fundamental 的东西，我就讲这个东西没有新颖性的不符新颖性。目前大家在争论是不是要把这个东西再延长。目前来讲的话，在展览上面，我在很多大学里面去跟很多老师谈一些专利申请，我会特别着重在这一块。为什么？我觉得好奇怪就是说很多老师不知道什么原因呢，都是申请发表之后，然后再拿来申请专利，那偏偏又都是4、5个月的。那我常常会觉得说，你既然都已经发表，你为什么不能同步？你没有同步没关系，你
至少先丢，然后再给我们至少有半年的时间准备。那往往是什么？丢了之后，然后快到半年了，他还说我们这个很 urgent， 你们能不能接？我常常觉得这种东西其实到最后都急救章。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政府的展览怎么定义？我们曾经在讲，就是说，像我刚从世贸过来，从南港的世贸今天去看了很多的那个茶叶、咖啡、酒的那个食品展，那个算不算？在世贸展览算不算？其实不算。你不要认为世贸这个东西是属于政府主办的，它不是政府主办的。好，所以你不能在那个场合里面说，哦，你也把这个东西公开了，然后我就这个以后在申请的时候也有优惠的6个月的申请。然后每个国家对这里所谓的研究以及政府举办的它的期限会不一样，有些有半年的，有些有1年。所以你不要认为就是说，台湾6年，那其他也是6年。其实很多的一些细节上来讲的话，不同的一些法律的规定都会不同。然后新颖性的审查，其实之前讲的嘛，单独比对嘛，进步性我们也把进步性里面我们尝试的在我们过去的经验，把它分成这5个太阳。我们希望用那种类别式的给各位以后接触到这样子的一个实质的创意的时候，怎么样去判断它是属于哪个太阳里面的一个进步性的范畴？进步性的判断，其实这些都是在专利法施行是在或者是审查基准里面所规范到的一些所谓的一些论述哈。这些东西在事实上来讲的话，其实它就只是条文，但是为什么我们开始的第1堂课会把这些东西在专利要件的审查上来讲的话，我们尽量用大家可以理解的太阳去把它做分类。优先权其实就是几个嘛，国内跟国外嘛，附属优先权就这样。如果附属优先权呢，就是从最早优先权的次日算起。那另外一个就是国内优先跟国际优先嘛，那基本上都是在12个月以内，然后国内优先也是一样，国际优先权制度也是一样，它比较的就是说在申请制的期间当中，它如果能够引用这样的优先权制，它回到新颖性的判断，就是在这边。所以优先权的引用上主张的优先权制，它就是作为专利审查的新颖性判断。审查委员找到了资料，他在做比对之前，都是要在这个时间点之前的证据来去做查找。国内优先权也一样然后他在15个月的时候不得撤回所以他申请制这个就直接就 close 就死掉了。那主张的优先权也是在12个月之内，这是国内优先权的部分。专利的救济审查，其实我看一下怎么好讲。申请、程序审查，然后初审。初审实务上会有什么东西有？很少那基本上实务上来讲，从专利代理的经验，我们这一块几乎都没有碰过。我在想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会，反正你知道他初审的实地审查。没有在公开前的审查程序审查这个部分，程序审查的这个部分，其实只要你填的一些东西都符合的话，他不会看事实内容。在发明的专利里面，基本上只要你没有填错，比如说身份证少一个栏位或者是什么注释不明确这个东西，这个是属于程序审查程序的审查阶段。初审上来讲是这样子。我们现在都会发一个叫做合伙理由先行通知书，我们在专利的申请上都会发一个合伙理由先行通知，在还没有真正审定前，它都会再发一个。那发一个合伙理由先行通知上来讲的话，你对应的就是做胜负的动作，
然后审如果不过，你申诉不过，他就可能会依他的材料，他可能也会再给你一个机会，这个那个部分是需要修改，或者他会直接打电话来，审查会直接打电话来，某某代理人，你这个案子会调交给他的。其实这个实务上来讲的话，在这张图是看不到的。那这个东西在整个裁量上，其实就是对于他专利审查的方便性。他可能会觉得这个东西在经验上来讲可能是代理的疏忽可能他觉得怎么样规范。我们有一个共识之后，来，我跟你讲一下，你来抽件，你不要再走程序说我重新你又发一个我重新又再做什么的动作。它有一种提升效率的这样子的一个积极做法其实我们常常不会认同这样子的做法所以我们常常实务上来讲都会什么？代理人接到某某代理人说你要回电或者是直接讲说某某代理人说针对你的案子一样，你可能在哪一个段落哪一个句子当中，然后你怎么样的表达，或者我们觉得你写的稍微改一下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就说OK 这无伤大雅好，那这个东西其实我们就不会在这个流程上出现然后我们就准备了，然后就请程序人员到那边去做交换件我们常年发生这样的事情。那而我先行理由通知，如果审查委认为这个理由不够充分，他可能会发觉一个就是我再做一个正式的一个核果。然后核果的过程当中，你可能必须要再做答辩。答辩到最后的时候，它会有一个最终的那你如果说你最终的话，你必须要做一个所谓的再审再审查。那到这边来这为止，都是所谓的经济部智慧财产权在审理的一个权限的一个结果。你如果过的话，它就会通知缴费，缴费之后进行公告认证。当然有一些程序上来讲的话，任何人都可以在针对他这个专利里面提出举报或那这个是一刚开始符合18个月的早期公开或者你通知你缴费的，你不缴费，这个案子就自始不存在。那如果你到最后在 PDO 智慧财产权里面的一个审定上来讲的话，你还是不符，但是他已经发出了一个再审查一个核果过程当中，你可以再针对他的一个行政瑕疵来跟他的上司经济部